球场地，那也跟我们的年轻朋友最热爱的篮球运动来做更多的了解。那今天呢，他没有办法下场打球哈，但是我们未来会希望有时间可以真的让阿中跟陈信安挑战一下。陈信安在这边。那这是我们奥运中华队的设计师周玉颖，他也特别为阿中来设计了一件别出心裁的阿中球衣，也希望阿中能够穿上球衣跟大家一起来打篮球。来，玉颖，你要不要讲一下你的设计理念？希望阿中部长能够带领台北，就像这个迈向天际，变成世界第一的国际城市。那台北对我们来讲，虽然我是高雄的小孩子，但是台北对我们来讲有很多不同的文化跟不同的愿景。那希望阿中部长能够带领我们往前进。谢谢。好，谢谢玉颖，谢谢玉颖。好，那我们稍后阿中会在场外，那看大家打球的状况。好，那我们来请阿中，今天有一些媒体的问题要问，来。对，但第一个哈，今天早上来哈，那没有办法去打球哈。那一方面哈，大家很遗憾；那一方面也尝试了。啊、哦，因为也很久没有打了，以前我实际上是有打，还有看到啊、哦，超级球星，哈哈，哦，就有点心虚，啊，不过也觉得很遗憾，因为机会难得。看出现在没有打的，还是一个徐小青，他就在也是公路进这个投区，那怎么看出小班他们怎么做到多推其他别人，那的确。对，我觉得各个单位里面对这方面还是要小心的、啊、哈。像这样子，心思偷黑的功夫，讲的是话。非常的舒畅，但是呢，场地上面哈，因为我们是属于亚
啊，都在人事后。哦，那没有遮阴的话，那就真的是很热。哦，那怎么样有一个更适合的场所？那我们也来了解一下大家，就经常在打篮球的人他们的想法跟希望。那能够以后将来如果在将来当市长的话，能够尽量的把这些设施设备尽量能够把它更完整来。不怎么判说这个蒋万他提出了公厕的五项解方，好像是针对您之前的那个免治马桶的一片的政策。那怎么判说他里面大部分讲说，比如说环境要清洁会比较基本的？基本上我想大概哈，后援提出来它是一种厕所的 ABC 啦，那是基本上都要做的。那我们现在要凸显免治马桶，是要把它整体的厕所清洁的 ABC 要给它升级，啊，让它能够这个公厕更好，而且凸显我们台北人的公德心，那足以来使用这种高规格，而且让大家身体可以更清洁的设施设备。好，那对于说这一次的这个通风的这个创意跟想法，你可以拿来做文章，那会不会说以后我们在创意的把关上，您会亲自来做这个最后的？对，团队都是一体的啊，团队都是一体。我对于我们的团队，我们都知道，就是说要予以信任，这是我一向做事情的方式。那当然有一些需要检讨的地方，我们也立刻滚动式的检讨。所以这团队是有创意，那不怕就是说有可能的一个失误的时候，我们也能够立刻改正啊的一个团队。好，另外来我来做一个补充了哈，我相信。大家刚媒体朋友也提到了，这一次啊竞选团队啊，就三个竞争的一个对手，蒋万安，还有蒋万安委员，还有黄珊珊副市长，还有我们阿中。那昨天这样的一个外流，的一个不管是竞选总部人员的姓名啊，跟整个行政的一个分机，那这些来看的话，我们必须要跟外界来讲，我们整个竞选总部这些是不对外的。任何的一个竞选团队，他的一个内部竞选总部，它是对候选人来讲的话，是最重要的一个地方，也是最敏感的一个地方啊。那我们要想请问的就是说，竞争对手啊，这样子的一个，让我们的一个整个内部的一个资讯啊，这样的一个外漏，到底是透过电脑的一个窃取，或者是用偷拍的一个方式，或者用任何不当的一个方式？不管是用任何的一个方式啊，在这整个竞选的过程里面呢、啊，这一些啊都是非常不当而且是违法的一个行为。我们希望啊，我们的竞争对手，我相信应该是属于蒋万安的竞选团队，徐小清，他应该不算是黄珊珊的竞选团队，他担当这样的一个攻击手的一个角色。那到底这些资料如何取得？我认为啊，这个蒋万安。他必须要来提出一个说明，他赞成用这样的方式来选举吗？这个是我相信社会大众啊对这件事也关注，这个是非常不当，而且啊非常不入流的一个竞选的负面手法。不管用什么样的一个方式，任何的一个竞选团队的不公开的内部的一个资料，这一些都不能去不当的窃取，也不可以去不当的做利用。我们内部已经做过清查，我们这一份呢、啊、是旧的内部的一个资讯，对外也是不公开的。我们要先请我们的竞争对手来对这一份资料的一个取得来做出说明。好，啊，好，谢谢。几位球友姓安，还有刚刚设计师拿着阿中的衣服。那这里有三位是我们牙医师，他们刚组成第一届牙医杯的三对三，我们先合照一下好吗？还有姓安，还有周玉颖，那拿着刚刚送给阿中的球衣，还有我们牙医代表，嘿，你们来，姓安一起来，让姓安在阿中旁边好吗？好，我们大家来合影一下。来，大家来合影一下。蹲下，蹲下哦。来。今年也即将举办第一届的牙医杯三对三啊，所以其实今天几位牙医界的球友是来揪阿中打球，但没有关系，后悔有期哦。他们非常期待可以跟阿中 PK， 那其实阿中个人也非常期待可以跟信安单挑了。我们择期再来啊。那个开背拉一下。
设计师哦，周玉颖，他拿出为奥运台湾队设计的这个小诗，来送给台北一号阿中一号，带领台北向前进，打造更友善的运动环境。好，谢谢，谢谢新安，新安你真的反差萌啊，你们两个身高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候选人阿中会在场边看大家打球的状况。谢谢大家，不好意思，今天让媒体没有办法进场，不好意思。来，在下，在阿中看红马的角度。嗨。在底下嘛，因在遐，安尼迄落，无伊伫迄场，伫另外迄个球场。哦，啊，这边算半场。啊哈。哎，车子小心，摩托车。
他不是说不能进去。来来来来，就请牙医队的开始 PK 了吧。玉生牙医加油，目前1-0。1-1，我们牙医队进球了，1-1。大家感恩，谢谢。再推一点，再推一点。好，差一点。再推一点，好不好？再推一点。双方是抢3分哦，目前2-0的牙医队领先1分。守住，守住，守住！现在不抢了。快点守住！走了，走到了。别跑动，别跑动。中间球，切入三分，2-2，双拉双拉的，两边都拉了，2-2。我们要互相。我要离开，离开。对呀。快点借我过一下好吗，大哥？好，一个火锅。好，被包夹了，被包夹了。今天过来，今天过来。
好球！很好看吗？对啊，这边一点好不好？这边怎么排？快点！丘比奥，好，谢谢。做个访问，就是问一下，应该就是说，因为对，因为那个就是今天是特别过来教部长打球的。啊，你不要来，我体力就体力，我不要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但是因为好像那个名单上被你的名字被列上去，不要，以部长为主，以部长为主。啊，但是你没有在，应该没有在名单里面吗？不要来，以部长为主啊！对。所以之前都没有听说这件事。没事，就是今天是以那个部长看打篮球为主啦。对，我在后面讲。谢谢。谢谢大家，太厉害。好，谢谢大家，加油，厉害。谢谢。你很强啊，很厉害，很厉害，有职业的水准，赞，强度也在。球衣要带回去啊！好，新安你们约好了，要来打。好，谢大家。好，谢谢，加油！好，运，阿忠，谢谢你。谢谢。他是鬼才哎，他是鬼才，前进世界，好，纽约时装周。好，谢谢大家，不好意思，谢谢大家。不好意思。不好意思，今天啊，是的。你买三趴，你喜欢你我差这样。我一定太管了。这职业。今天来参加年轻人的办事是比较抢年轻选票。没有想过说要当市长就要对各年龄车各方面的事情都要注意嘛，那可以帮助的就要尽量的帮助。运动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，当然在市政里面对运动的推广，这是一定要做的。好，谢。因为民调是50岁以上有很大的支持哦，虽然说特别抢攻年轻票的。没有，没有特别这样想法，重要的事情都要去做。好，谢谢。谢谢大家。好，市长动算，动算。拜拜。动算，动算。下次你给你乱跑。应该要。谢谢。怕不行，赶快给动算啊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市长拍手。